我是顾城的昨天晚上从酒吧里带回家的那个女孩，撕了我的衣服还没有赔我钱。你别跑啊！我女穿的是高跟鞋。放。绣花枕头，一包草。像你这种生下来就注定当总裁的人，你根本就不会了解我们这种草根人民在人生道路上的艰辛与不易。你是南柯广场，五角南蝉。我老公比较忙。 我这个弱小的小女子呢？我懒得演。我买完票了。啊！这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都是我的人生。你有病吧？我有票。